下面你由 Alistair 和 Sophie 就带来牧场上的家。牧场上的家描述了小动物欢快蹦跳，人们对可爱家园的赞美之情。表演者 Alice 在今年旧金山国际比赛取得了第一名的好成绩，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 Alice 和 Sophie。